下一生你将如何度过今天？如果明天就是下一生，你将如何度过今天？课题是，我从小到大，你最想感谢的人是谁？哎呀，我就是写阿嬷。哦，对啊。因为对细汉的时阵，你就带我拍球啊，我拍球你拢会去看安尼啊，我就是跟你讲一下谢谢啊，你这几年来你辛苦安尼。啊，最后最后一句话啦，我爱你啦。
放弃，我很乐意陪你走完最后一程。